无疑的，但是在人的创伤当中却能意志奋斗向上发挥。人常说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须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这是中国最美的一个让我们向上决心的心理的一句话加言。过去在30年前，我们曾经尝过汪洋中的一条船，郑丰喜所写的，他不断呢，他的意志让我们能够顶天立地，也让我们学习他的震撼精神。所以我们在回顾30年前这一部好看的电影，我们也请到了快乐伙伴 Aniki 来带来这首好听的歌曲《汪洋中的一条船》，来掌声鼓励。谢谢。